《金瓶梅》第48回，弄私情，戏赠一枝桃走捷径，探归七件事。幽兔笑谈制作。词曰：碧桃花下，紫箫吹罢，蓦然一点心惊，却把那人牵挂，向东风泪洒。东风泪洒，不觉暗沾罗帕，恨如天大。那冤家既是无情去，回头看怎么？话说安童领着书信辞了黄通判，竟往山东大道而来。大厅巡按御史在东昌府驻扎，姓曾，双名孝绪，乃都御史曾布之子，心中已未科进士，即是个清廉正气的官。这安童自私，我若说下书的，门上人绝不肯放，不如等放告排出来，我跪门进去，连状带书呈上，老爹见了必然有个决断。于是早把状子写下，揣在怀里，在茶院门首等候多时，只听里面打得云板响，开了大门，曾御史坐听，头面排出来，大书告亲王、皇亲、驸马、世豪之家；第二面排出来，告都不按病均位有司官吏；第三面排出来，才是百姓互婚填土辞送之事。这安童就随状排进去，待把一应事情发放尽了，方走到单翅上跪下，两边左右问是做什么的。这安童方才把书双手举得高高的呈上，只听工作上曾御史叫接上来，慌得左右立点下来，把书接上去安放于书案上。曾公拆开观看，端地上面写着甚言辞。书曰：豫都下年教生黄端素书奉，大柱史少廷曾年兄先生大人门下，为月光仪疏忽一载，知己难逢，胜犹易散，此心耿耿，常在左右。去秋忽报姚章，开轴起寒，捧诵之间而神游恍惚，俨然长安对面时也。未几，年兄省亲南玄，复闻得音，知年兄暗寻其鲁，不胜欣慰。叩贺叩贺，为年兄忠孝大节，风霜贞操，砥砺其心，耿耿在郎庙，历历在世论。今兹出巡，正当斋发官衔，以正封祭之日，区区爱念，有所不能忘者矣。妾为年兄平日报可为之气，当有为之年，执圣明有道之事，老翁在家康健之时，当成此大展才游，以镇阳法纪，务使武文之力以挠其法，而兼玩之徒以逞其妻，胡乃如东平一府，而有挠大法如苗青者，报大冤如苗天秀者乎？生不义圣明之事，而有此魍魉。年兄寻历此方，正当分理冤制，朕刷为知义清可也。去办安童，持状告诉，幸垂查不宣。仲春望后一日聚。这曾御史览书已毕，便问有状没有。左右慌忙下来问道：老爷问你有状没有？这安童向怀中取状递上，曾公看了，取笔批，仰东平府府官，从公查明，验相失守，连卷详报，喝令安童东平府伺候。这安童连忙磕头起来，从便门放出。这里曾公将批辞连状装在封套内，前了官房，差人机送东平府来。府尹胡诗文见了上司批下来，慌得手脚无措，即调委阳谷县县城狄思斌，本贯河南武阳人士，为人刚方不要钱，问是糊涂，人都好他做狄混。先是这狄县城往清河县城西河边过，忽见码头前起一阵旋风，团团不散，只随着狄公马走。狄县城道：怪哉！便勒住马，令左右工人
你随此旋风，勿要跟寻个下落。那工人真个跟定旋风而来，七八将近新河口而止，走来回复了狄公话。狄公急拘急李老，用锹掘开岸上数尺，见一死尸，宛然颈上有一刀痕。命仵作检视明白，问其前面是哪里。工人禀道，离此不远就是慈惠寺。县城及居寺中僧行问之，皆言去冬十月中，本寺因放水灯儿，见一死尸从上流而来，飘入港里，长老慈悲，故收而埋之，不知为何而死。县城道，分明是汝众僧谋杀此人，埋于此处，想必身上有财帛，故不肯实说。于是不由分说，先把长老一孤两扎，一家一百锹，愚者众僧都是二十板，俱令收入狱中，报与曾公，再行查看。各僧皆称冤不服。曾公寻思道，既是此僧谋死，尸必弃于河中，其反埋于岸上，又说干爱人众，此有可疑，因令将众僧收监。将近两月，不想安童来告此状，即令委关押安童前至尸所，令其认尸。安童见尸大哭道，正是我的主人，被贼人所伤，刀痕尚在。于是检验明白，回报曾公，即把众僧放回，一面查刷卷宗，复提出陈三、翁八审问，居直称苗青主谋之情。曾公大怒，差人行牌，星夜往扬州提苗青去了。一面写本参劾，提刑院两员问官受赃卖法，正是污吏赃官，滥国刑，曾公判刷，雪冤情。虽然号令，风停宿，梦里输赢，总未真。话分两头，却表王六儿自从得了苗青干事的那一百两银子、四套衣服，与他汉子韩道国就白日不闲，一夜没得睡，计较着要打头面，至簪环换裁缝来裁衣服，重新抽银四旧计，用十六两银子又买了个丫头，名唤春香，使唤早晚教韩道国收用不提。一日，西门庆到韩道国家，王六儿接着里面吃茶毕，西门庆往后边净手去，看见隔壁站台，问道，是谁家的？王六儿道，是隔壁乐三家站台。西门庆吩咐王六儿，如何教他遮住了这边风水？你对他说，若不与我，即便拆了，我教地方吩咐他。这王六儿与韩道国说，林舍家怎好与他说的？韩道国道，咱不如瞒着老爹，买几根木直来，咱这边也搭起个站台来，上面晒酱，下边不拘做马方，做个东镜也是好处。老婆道，呸，贼没算计的，彼时搭站台，不如买些砖瓦来盖上两间煞子，却不好。韩道国道，盖两间煞子，不如盖一层两间小房吧。于是使了三十两银子，又盖两间平房起来。西门庆差带安儿抬了许多酒肉烧饼来，与他家犒赏匠人。那条街上谁人不知，夏提刑得了几百两银子，在家把儿子夏承恩年十八岁干入武学肄业，做了生员，每日邀结师友，习学弓马。西门庆约会刘薛二内相、周守备、京都监、张团练、何谓官员，出人情与他挂轴文庆贺，俱不必细说。西门庆因坟上新盖了山子卷棚房屋，自从升了官哥，并做了千户，还没往坟上祭祖，叫阴阳徐先生看了，从新立了一座坟门，气得明堂神路，门首栽桃柳，周围种松柏，两边叠成坡峰。清明日上坟，
要更换锦衣牌匾，宰猪羊，定桌面。三月初六日清明，预先发简，请了许多人，搬运了东西，酒米下饭菜蔬，叫的乐工杂耍办戏的。小幼儿是李明、吴慧、王柱、郑凤，唱的是李桂姐、吴银儿、韩金串、董娇儿。观客请了张团练、乔大户、吴大舅、吴二舅、花大舅、沈姨父、英伯爵、谢希大、傅伙计、韩道国、云里守、奔地传并女婿陈静记等，约二十余人。堂客请了张团练娘子、张亲家母、乔大户娘子、朱台官娘子、上举人娘子、吴大妗子、二妗子、杨姑娘、潘姥姥、花大妗子、吴大姨、孟大姨、吴顺臣媳妇郑三姐、崔本七段大姐，并家中吴月娘、李娇儿、孟玉楼、潘金莲、李平儿、孙雪娥、西门大姐、春梅、迎春、玉箫、兰香、奶子如意儿抱着关歌儿，里外也有二十四五顶轿子。先是月娘对西门庆说，孩子且不消教他往坟上去吧，一来还不曾过一周，二者刘婆子说这孩子信门还未长满，胆儿小，这一到坟上路远，只怕唬着他，依着我不教他去，留下奶子和老冯在家和他作伴儿，只教他娘母子一个去罢。西门庆不听，便道此来为何，他娘儿两个不到坟前与祖宗磕个头而去，你信那婆子老淫妇胡说，可可就是孩子信门未长满，教奶子用被儿裹着，在轿子里按的孩儿牢牢的，怕怎地。那月娘便道，你不听人说，随你。从清早晨，堂客都从家里取齐，起身上了轿子，无辞。出南门，到五里外祖坟上，远远望见青松郁郁、翠柏森森、新盖的坟门，两边坡峰上去，周围石墙，当中甬道、明堂、神台、香炉、烛台都是白玉石凿的。坟门上新安的牌匾，大书锦衣武略将军西门氏先营。坟内正面土山环抱，林树交织。西门庆穿大红冠带，摆设猪羊祭品，桌席祭奠。观客祭毕，堂客才祭，响起锣鼓，一起打起来。那关歌儿虎的在奶子怀里磕伏着，直到咽气，不敢动一动儿。月娘便叫，李大姐，你还不教奶子抱了孩子往后边去理，你看虎的那腔儿。我说且不教孩儿来吧，嫩强的货，只管叫抱了他来，你看虎的那孩儿这模样。李平儿连忙下来吩咐戴安，且叫把锣鼓住了，连忙撺掇掩着孩儿耳朵，快抱了后边去了。须臾祭毕，徐先生念了祭文，烧了纸。西门庆邀请观客在前客位，月娘邀请堂客在后边卷棚内，由花园进去，两边松墙竹径，周围花草一望无际，正是桃红柳绿莺梭枝，都是东君造化成。当下办戏的在卷棚内伴与堂客们瞧，四个小幼儿在前听观客席前弹唱，四个唱的轮番地酒，春梅、玉箫、兰香、迎春四个都在堂客上边执壶斟酒，就立在大姐桌头同吃汤饭点心。吃了一回，潘金莲与玉楼、大姐、李桂姐、吴银儿同往花园里打了回秋千。原来卷棚后边，西门庆收拾了一名两岸三间房儿，里边铺陈床帐，摆放桌椅、书笼、敏镜、妆台之类，预备堂客来上坟，
在此梳妆歇息，糊得犹如雪洞般干净，悬挂的书画琴棋潇洒。乃子如意儿看守官哥儿，正在那撒金床炕上铺着小褥子而睡，迎春也在旁和他玩耍。只见潘金莲独自从花园末地走来，手中捏着一只桃花儿，看见迎春便道：你原来这一日没在上面伺候。迎春道：有春梅、兰香、玉箫在上边里，俺娘叫我下边来看哥儿，就拿了两碟下饭点心与如意儿吃。乃子见金莲来，就抱起关哥儿来。金莲便喜他说道：小有嘴儿，头里见打起锣鼓来，唬得不择声，原来这等小胆儿。于是一面解开藕丝罗袄儿，接过孩儿抱在怀里，与他两个嘴对嘴亲嘴儿。忽有陈静济仙莲子走入来，看见金莲逗孩子玩耍，便也逗那孩子。金莲道：小道士儿，你也与姐夫亲个嘴儿。可煞作怪，那关哥儿便嘻嘻望着他笑。静济不由分说，把孩子就搂过来一连亲了几个嘴。金莲骂道：怪短命，谁家亲孩子，把人的病都抓乱了。静济笑戏道：你还说早时我没错亲了礼。金莲听了恐怕奶子瞧磕，便喜发扇，将手中拿的扇子倒过饼子来，向他身上打了一下，打得静济觊觎般跳，骂道：怪短命，谁和你那等挑嘴吊舌的。静济道：不是，你老人家摸亮些些情儿，人身上穿着嫩单衣裳，就打嫩一下。金莲道：我凭自惜慎情儿，今后惹着我只是一味打。如意儿见他玩得善，连忙把关哥儿接过来抱着，金莲与静济两个还戏谑坐一处。金莲将那一只桃花儿做了一个圈，悄悄套在静济帽子上，走出去正值孟玉楼和大姐、桂姐三个从那边来。大姐看见便问：是谁干的营生？静济取下来去了，一声儿也没言语。堂客前戏文办了四大折，但见窗外日光，弹指过，席前花影作间移。看看天色晚来，西门庆吩咐奔四，先把抬轿子的每人一碗酒、四个烧饼、一盘子熟肉分散停当，然后才把堂客轿子起身。官家骑马在后，来星儿与厨艺慢慢的抬石和煞后，戴安、莱安、华童、齐童儿跟月娘众人轿子，秦童并四名排军跟西门庆马。乃子如意儿独自坐一顶小轿，怀中抱着哥儿，用被裹得紧紧的进城。月娘还不放心，又使回华童儿来，叫他跟定着奶子轿子，恐怕进城人乱。且说月娘轿子进了城，就与乔家那边众堂客轿子分路，来家先下轿进去，半日西门庆、陈静济才到家下马。只见平安儿迎门就禀说：今日掌刑下老爹亲自下马到厅问了一遍去了，落后又差人问了两遍，不知有甚勾当。西门庆听了心中犹豫，到于厅上，只见书童儿在旁接衣服。西门庆应问：今日你下老爹来留下什么话来？书童道：他也没说出来，只问爹往哪去了，使人请去，我有句要紧话而说。小的便道：今日都往坟上烧纸去了，至晚才来。下老爹说：我到午上还来。落后又差人来问了两遭，小的说还未来礼。西门庆心下转道：却是什么？正疑惑之间，只见平安来报下老爹来了。那时已有黄昏时分，只见下提行便衣颇金，两个半当跟随下马到于厅上叙礼，说道：长官今日往宝庄去来。西门庆道：今日先迎祭嫂，
不知长官下降，失迎，恕罪，恕罪。下提醒道，有一事赶来报与长官知道。因说，咱们往那边客位内坐去吧。西门庆令书童开卷棚门，请往那里说话，左右都令下去。下提醒道，今朝县中李大人到学生那里如此这般说，大巡新进有参本上东京，长官与学生俱在参立，学生令人抄了个底本在此与长官看。西门庆听了大惊失色，即接过底报来灯下观看，端地上面写着甚言辞：悬案山东监察御史曾效许一本，参劾贪四不止五官，起次罢黜，以正法济世，臣闻巡搜四方，省察风俗，乃天子巡狩之事也，弹压官邪，镇扬法纪，乃御史纠正之职也。昔春秋载天王巡狩，而万邦怀宝，民风邪矣，王道彰矣，四民顺矣，圣治明矣。臣自去年奉命巡按山东齐鲁之邦，一年将满，立访方面有四文武官员贤否，颇得其实。自当差满之期，敢不寻立甄别，唯我皇上臣之。除参劾有司方面官员，另据书上请。参照山东提刑所掌刑经无畏正千户夏延龄，他容之才，贪鄙之刑，久于物意，有殿班刑。昔者典目黄基，大肆苛扰，被属官因发其私。今省理山东刑狱，负着狼贪，为同僚之前置。纵子承恩，冒及无举，欠人待考，而世风扫地矣。信家人下受监所班前，被君腾立而正是不可知乎？皆误则奴颜必息，时人有丫头之称，问事则一为两可，群下有木偶之俏。李行复千户西门庆，本系市井棍徒，银元升职，烂貌武功，书脉不知，一丁不识。纵妻妾西游街巷而为薄为之不清，携乐妇而酣饮市楼，官真为之有殿。至于包养韩氏之父，自其欢淫而行俭不修，受苗青夜露之金，取为掩饰，而赃迹显著。此二臣者，皆贪鄙不直，久乖轻易，一刻不可居任者也。伏望圣明垂听，赤下该部，在家详查。如果陈言不谬，将严陵等即次罢斥，则官场有赖，而比圣德永光矣。西门庆看了一遍，唬得面面相觑，默默不言。下提刑道，长官似此如何计较？西门庆道，常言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，事到其间，道在人为，少不得你我打点礼物，早差人上东京央吉老爷那里去。于是下提刑急急作辞，到家拿了200两银子，两把银壶。西门庆这里是金镶玉宝石闹装一条，300两银子。下家拆了家人下寿，西门庆这里是来宝，将礼物打包端正。西门庆写了一封书与宅管家，两个早顾了头口，星夜往东京干事去了，不提。且表官哥儿自从坟上来家，夜间只是惊哭，不肯吃奶。但吃下奶去就吐了，慌的李平儿走来告诉月娘。月娘道，我那等说还未到一周的孩子，且休带他出城门去，着强迫他生死不依，只说今日坟上祭祖为什么来，不教他娘儿两个走走，只像哪里掺了分儿一般，睁着眼和我两个叫，如今却怎么好。李平儿正没法儿摆布，况西门庆又因巡案参了，和下提刑在前边说话，往东京打点干事，心上不遂，家中孩子又不好。月娘使小厮叫刘婆子来看，又请小儿科太医开门合户，乱了一夜。刘婆子看了说，
哥儿着了些精气入肚，又路上撞见武道将军，不打紧，买些纸儿退送退送就好了。又留了两副朱砂丸药儿，用薄荷灯心汤送下去，那孩儿方才凝贴睡了一觉，不禁哭吐奶了。只是身上热还未退，李平儿连忙拿出一两银子叫刘婆子备纸去，后又带了她老公还和一个师婆来，在卷棚内与哥儿烧纸跳神。那西门庆早五更打发来宝下寿起身，就乱着和下提行往东平府胡知府那里打听皮苗青消息去了。吴月娘听见刘婆说孩子路上着了精气，甚是抱怨如意儿，说他不用心看孩儿，想必路上轿子里唬了他了，不然怎地就不好起来。如意儿道，我在轿子里将被儿包得紧紧的，又没点着他。娘叫化童儿来跟着轿子，他还好好的，我按着他睡。只进城七八道家门首，我只觉他打了个冷战，到家就不吃奶，哭起来了。按下这里家中烧纸与孩子下神。且说来宝下寿一路攒行，只六日就赶到东京城内，到太师府内见了翟管家，将两家礼物交割明白。翟谦看了西门庆书信，说道，曾御史参本还未到礼，你且住两日，如今老爷新进调陈了七件事，旨意还未曾下来，待行下这个本去，曾御史本道，等我对老爷说，教老爷阁中纸批与他该不知道。我这里差人再拿帖儿吩咐兵部于尚书，把他的本纸不附上来，教你老爹只顾放心，管情一些事而没有。于是把二人管带了酒饭，还归到客店安歇，等听消息。一日蔡太师调陈本圣旨准下来了，来宝央府中门吏暗暗抄了个底报，带回家与西门庆瞧，不在话下。一日等的翟管家写了回书，与了五两盘缠，与下寿取路回山东清河县。来到家中，西门庆正在家担心不下，那下提醒一日一遍来问信，听见来宝二人到了，叫至后边问他端的。来宝对西门庆西把上相事情诉说一遍，道，嫡爹看了爹的书，便说此事不打紧，教你爹放心，见金巡案也满了，另点新巡案下来了，况他的参本还未到，等他本上时，等我对老爷说了，随他本上参的怎么重，只批该不知道，老爷这里再拿帖儿吩咐兵部于尚书，只把他的本立了案不附上去，随他有拨天官本事也无妨。西门庆听了方才心中放下，因问他的本怎还不到。来宝道，俺们一去时昼夜马上行去，只五日就赶到京中，可知在他头里。俺每回来见路上一簇响铃一马，背着黄色符，插着两根雉尾，两面牙旗，怕不就是巡按衙门进送时风才到了。西门庆道，得他的本上的迟，事情就停当了，我只怕去迟了。来宝道，爹放心，管情没事，小的不但干了这件事，又打听的两桩好事来报爹知道。西门庆问道，端地何事？来宝道，太师老爷新进调陈了七件事，旨意已是准行。如今老爷亲家户部侍郎韩爷提准势力，在陕西等三边开营种盐，各府州郡县设立一仓，官跳两米，令民间上上之户赴仓上米，讨仓钞，派给盐引之盐，旧仓钞七分，新仓钞三分。咱旧时和乔亲家爹高阳关上奈的那三万粮仓钞，派三万盐引，户部作派。如今蔡状元又点了两怀巡盐，不日离京，倒有好些利息。西门庆听言问道，真个有此事？来宝道，爹不信，
小的抄了个底报在此，向书切中取出来与西门庆观看，因见上面许多字样，前便叫了陈静济来念与他听。陈静济念到中间，只要截住了，还有几个衍生字不认的，玄叫了书童儿来念。那书童道还是门子出身，荡荡如流水不差，直念到底。端地上面奏着哪七件事？崇政殿大学士、吏部尚书鲁国公蔡京一本，为臣愚见，结于中，收人才，真实效，足才用，便民情，以隆盛之事。第一，约罢科举，取士西游学校生贡，窃为教化灵仪，风俗颓败，皆由取士不得真才，而教化无以仰赖。书曰：天生思民，作之君，作之师。汉举孝廉，唐兴学校，我国家始制考贡之法，各执偏陋，以致此辈无真才，而民之思慕何以赖焉？今皇上寤寐求才，削干图治，志在于养贤，养贤莫如学校。今后取士，悉尊古由学校生贡，其州县发借礼为，一切罢之。每岁考试上设，则插之贡举，亦如礼为之事。仍立八行取士之科。八行者，为孝、友、睦、殷、仁、恤、忠、和也。是有此者，即免试，率相补太学上设。二曰罢讲义才立私，窃为国初定制，都堂制讲义才立私，盖为人君节福费，惜民才也。今陛下即位以来，不保远物，不劳益民，躬行节俭以自奉，盖天下亦无不可反之俗，亦无不可节之才。唯当事者以俗化为心，以禁令为信，不忽其出，不迟其后，至龙俗美，风亨欲大，又何讲义之为哉？西罢。三曰更言抄法，窃为言抄，乃国家之客以供颠沛者也。今何无尊父祖宗之制言法者？赵云中、陕西、山西三边，上那粮草，官领就言抄，亦东南怀着新言抄。每抄折派三分，旧抄搭派七分。今商人赵所派产盐之地下场之盐，亦如查法，副官称验，那西请批引，现日行盐之处贩卖。如欲过县，并行拘收，别买新引增贩者，俱属私盐。如此则国客日增，而边处不法矣。四曰治钱法，窃为钱货，乃国家之血脉，贵乎流通而不可阉制。如有恶阻阉制不行者，则小民何以变通，而国客何以仰赖矣。自晋末俄眼前之后，至国初所懈不堪，甚至杂以铅铁加锡，边人犯于鲁，因而铸兵器，危害不小，何无一切通行禁之也？以陛下新铸大钱崇宁，大官通宝，亦以当时庶小民通行，物价不至于永贵矣。五曰行节跳票敌之法，窃为官敌之法，乃振恤之意也。近年水旱相仍，民间旧时上使下振恤之诏，近有户部侍郎韩履提父亲衣，将境内所属州县各立社会行节跳票敌之法，保之于党，党之于礼，礼之于乡，倡之节也。每乡编为三户，按上上、中中、下下，上户者奈粮，中户者减半，下户者退派粮数官之，谓之票跳。如此则敛散便民之法得以施行，而皇上可广不废之人矣。唯则守令何切举行，其关系盖匪细矣。六曰照天下州郡纳免夫钱，窃为我国出寇乱未定，
悉令天下君尧丁壮集于京师，以功运馈，以壮国事。金城平日久，民各安业，何班召行天下州郡，每岁上难免夫钱，每名折钱30贯，借赴京师，以资边饷之用。数两得其便，而民力少苏矣。七曰至提举御前人传所，妾为陛下自即位以来，无声色犬马之奉，所上花石皆山林间物，乃人之所弃者。但有司奉行之过，因而致扰，有伤圣志。陛下结其腐烂，仍请坐御前提举人传所。凡有用悉出内堂，差官取之，庶无扰于州郡。扶起圣裁。奉旨曰：卿言深切时间，朕心嘉悦，足见中游，都依你行。该不知道。西门庆听了，又看了翟管家书信，已知礼物交得明白。蔡状元见朝，又点了两怀巡盐，不日往此经过，心中不胜欢喜。一面打发下手回家，报与你老爹知道。一面赏了来宝5两银子、2瓶酒、1方肉，回房歇息，不在话下。正是树大招风，风损树，人为名高，名丧身。有诗为证：得失荣枯，命里该，皆因年月日时哉。胸中有志，终须志，囊内无才，莫论才。且待下回分解。金瓶梅第48回，弄思情，戏赠一枝桃，走捷径，探归七件事。幽兔笑谈，感谢您的观赏。